广告之前，咱们说了，这大柿子要在张老师的手里，要挤兑这西红柿的意思。说什么这西红柿能干的，这大柿子都能干啊，不能干大柿子也能干。大伙儿是不是有点懵？谁都知道西红柿炒鸡蛋，西红柿是可以炒吃的，大柿子能炒着吃吗？不能炒吗？不知道能炒吗？这个我可以作证啊，因为我看过用这个柿子炒菜的视频。这个柿子那就吃法多极了，水果可以，做酒可以，做菜可以，做面可以，怎么都可以吃。靠山吃山，靠柿子吃柿子。所以把它炒菜吃是完全可以的。比如说咱们现在有点肉，咱这个又觉得肉太多了，咱用这个柿子炒个肉片行吗？只是颜色稍微偏黄一点，没那么红。嗯，甜度其实比西红柿还甜。嗯，这样省下什么了？嗯，省下糖。看来张老师所言非虚啊，大柿子还真能炒着吃。不过呢，要说咱们健康一身轻的观众朋友，那可真是有好追根问底儿的啊，对吧？有观众朋友问了，说这个问题啊，还挺刁钻的。这位朋友角度有点刁钻啊，他就说西红柿可以和大米饭做到一块儿。前一阵那个一颗番茄饭不就特别火吗？这个大柿子也能做到主食里头吗？哎呦我的天哪，我觉得这个朋友真的是有点坏了呀。这个柿子能做主食，我在这儿都替张老师捏把汗呢，这应该是完全不能的事儿吧。太能了，这都是小菜儿。西红柿做米饭还行，做面食不太多。那我告诉你，这个柿子和在面里头，你想怎么做就怎么做。好像在陕西这柿子主产区那边还有一些做面食的，什么柿子豆沙饼什么的。没错没错、啊、做的特别什么样的都有，做出来的小零食特别多。妥妥陕西名菜柿子饼啊，不是咱们吃那种国府柿子饼，是真正的饼，对吧？对。那这种柿子做的饼，那营养上有什么好处？它的好处不光是对眼睛，对血管，对心脏，包括对皮肤都有好处。那是不是这个大柿子维生素 C 的含量不低啊？我感觉这个维生素 C 是对咱们这个血管比较好吧。柿子含钾量相对的多，因为钾对血管的弹性和养护是有好处的。还有的一些多糖类的东西，包括一些多酚类的东西，在它身上都会体现出来、哦、所以它对血管、对心脏、对眼睛、对皮肤都有好处。哎，有内修的柿子饼怎么来做呢？常规的柿子饼一定是油炸，那我要做肯定不油炸，又贵又不健康哈。那到底咋做？赶紧给大伙儿讲讲吧，我都有点迫不及待，感觉今天晚上想吃一个这个柿子饼了。好，那我告诉你，特别简单。第一，选择柿子软一点的，咱们脆柿子说了，八成熟的咱也说了，那咱们选择软的是最好的。然后呢，把它是不是软的就稀了慌汤的了，是吧？和上面，发也行不发也行，想要糯糯的你可以放上糯米面，想要就是一般的这个叫什么白面也可以。这就是你想做成什么了，就用柿子代替水，代替一些液体来和面。这样和出来的面是不是柿子的成分完全在这里头，面里的成分也在这里头。那怎么做？有两个办法。第一个办法可以烙。你觉得不能烙吗？那我想告诉你，啥事儿都能烙。对，你用这个电饼铛也好，用这个平底锅也好，就可以把它烙熟。第二一个，你可以蒸，是，可以蒸熟，营养成分破坏就相对的低，是，口感也还不错，只是不同的口感而已。所以这种柿子饼，你就发挥你的想象力。